Hello， 大家好。之前的课时，我们创建了一个适用于免费套餐的 AWS 账户。那这个课时，我们对账号做一些配置，并创建一个 AWS 账单警报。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课时的内容。我们会配置一个账户别名，配置之后 IAM 用户就可以使用我们自定义的别名登录 AWS， 而不再需要通过很难记住的账号 ID 来登录。这块我们后面会实操演示。我们还会配置允许 IAM 用户访问账单，在默认情况下，只有根用户可以配置或查看 AWS 账单的信息。配置了之后，就可以赋予 IAM 用户账单的权限。比如你们的组织谁需要访问账单信息，就可以创建一个 IAM 用户分配账单对应的权限给他，而不是直接给他根用户。我们还会更新账单的首选项，做一些配置。我也经常看到有很多学友在学习群因为忘记删除资源等原因，不小心产生了几十甚至几百美金的 AWS 账单。那怎么才能避免这个情况呢？要尽早创建一个账单警报，可以配置一个阈值，比如1美金。当我们的 AWS 账户的账单达到这个阈值时，账单警报就会向您发送电子邮件提醒您。这样的话，当您忘记关掉某些资源时，就会收到警报，避免上述产生费用的情况。这个是通过一个 AWS 服务叫做 SNS 主题来发送的。好的，那接下来让我们切换到 AWS 管理控制台，通过实操演示来配置我们的 AWS 账号。好的，我已经使用之前课时注册的 AWS 账户的根用户登录了 AWS 管理控制台。在右上角这个区域有个下拉列表，可以看到当前 AWS 所有的区域，也就是 region。 您可以在这些区域中创建和启动 AWS 资源。我在这系列课程大多数情况下会使用亚太地区的东京区域，您也可以选择东京区域，或者根据您自身的网络等情况选择区域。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左边的服务列表，在这里可以看到 AWS 的所有服务，左边是服务的分类，对应右边具体的服务列表。我们找到安全性、身份与合规性，在这里，然后右侧找到 IAM， 点击 IAM 就进入到了我们 IAM 服务的主页面。好，在这个页面的右侧，我们会看到一个账户别名，在这里目前是和我们账户 ID 是一致的，一串很长的很难记住的数字，所以我们要创建一个别名，方便我们的记忆。别名我们输入 I love AWS-CN-SAC， 然后保存更改。好，现在我们就创建了一个别名。这个别名是用在什么地方的呢？在使用 IAM 用户登录的时候，会让我们输入要登录账户的 ID 或者别名，我们就可以输入别名。别名比账户 ID 更便于记忆，这部分我们后面的课时会演示。接下来我们来调整一些账单相关的配置。首先，允许 IAM 用户访问账单信息。我们点击右上角我的账户 I love AWS， 然后下来菜单选择账户，就会进入到账户配置页面。在这个页面往下拉，找到 IAM 用户和角色访问账单信息的权限，点击这里的编辑，然后选择激活 IAM 访问权限，点击更新完成配置。好，大家要注意，这个配置完成后并不是表示所有 IAM 用户都可以访问账单信息，除了在这块进行配置，您当然还需要给 IAM 用户配置相应的账单策略才可以。那我们继续后面的配置，页面拉到上面，访问账单首选项，我们把这3个副选框都勾选。这些分别是干什么的呢？通过电子邮件接收 PDF 发票，这个很好理解。接收免费套餐使用量提示，勾选了这个就可以在我们免费套餐快要或者超过免费套餐使用量时收到电子邮件的提醒。接收账单提醒，在费用达到指定的阈值时就会接收到邮件通知。好，那我们保存首选项。接下来我们创建一个账单警报，访问服务，然后管理与监管，在这里点击 CloudWatch，
进入到 CloudWatch 管理控制台。好， CloudWatch 是性能监控服务，它能够从我们的 AWS 的服务中接收到信息，当然也包括账单信息，因此我们就可以使用 CloudWatch 监控账单信息，当达到我们后面配置的阈值时，通过 SNS 服务发出通知让我们知晓。这里要注意的是，账单指标数据存储在美国东部、弗吉尼亚北部区域中，所以要创建账单警报，先要将 AWS 的区域切换到美国东部、弗吉尼亚北部区域。创建的警报包括所有区域的账单，并不只是弗吉尼亚一个区域的账单，这块大家要注意。可以看到我们的区域现在已经是弗吉尼亚北部，然后我们点击左侧选择警报账单，然后创建警报，选择指标，在这里找到账单，然后下面的总估算费用勾选 USD 货币，也就是美元，然后点击这里的选择指标。好，当前这些配置我们可以保持默认，你也可以根据自身需求进行配置。我们接着往下走，到条件这里，当估算费用我们选择大于，然后我们可以定义一个阈值，比如$1，就代表这个阈值的条件我们配置成了估算费用大于$1。您可以根据您自身的情况在这里自行配置，比如配置成$5、$10，然后点击下一步。配置操作这里，我们现在要创建一个 SNS 主题，当超过我们前面配置的阈值$1时，此服务将通过电子邮件通知我们。我们现在选择创建新主题，然后我们给它配置一个用于具体描述的主题名称，我们输入 I love AWS CN Billing Alarm， 然后输入接收警报的邮件地址，然后点击创建主题。好，然后我们到页面的底部点击下一步。警报名称这里我们和前面主题名称配置一致，输入 I love AWS CN Billing Alarm， 然后点击下一步。好，我们拉到页面的最下方，点击创建警报。这样的话，账单警报就创建完成了。可以看到控制台提示有些订阅正在等待确认，所以还有最后一步，还需要在前面您输入的邮箱中找到订阅确认的邮件，然后点击邮件中的确认订阅的链接，完成确认订阅后，我们创建的账单警报就会生效了。后续在使用这个 AWS 账号时，当估算费用大于$1时，我们就会收到电子邮件通知，避免使用后忘记删除资源或者被黑了等情况产生的不是预期的账单费用。在使用 AWS 的时候，创建账单警报是一个非常好的实践，推荐大家都要进行配置。好的，我们今天的课时实操演示了配置 AWS 账号和创建账单警报，希望此系列的教程能为您带来帮助。如您有任何疑问，请联系我们。如果您想获取本课程全部课时，请扫 PPT 的二维码加入。AWS 爱好者的网址是 3w.iloveaws.cn， 认证视频课程、免费的认证考试仿真题以及认证课程文章都可以在网站上找得到。我们今天的视频课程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一课程再见。